咳嗽呢，是我们机体本能的一种保护性的动作，它可以帮助我们清除气道当中的分泌物和异物。所以呢，正常人偶尔咳嗽几声，一般不是什么大问题。但是如果您的咳嗽具有了这下面3个特点，就要警惕它是不是早期慢阻肺了。比如说间歇性的咳嗽，全天任何时段都有可能咳嗽，但是在早晨非常的严重。第二呢，就是咳嗽有痰，多为这种白色黏痰或者泡沫痰。还有呢，就是长期咳嗽以后呢，这种咳嗽控制不好，它可能会持续2周甚至是1个月。那如果这种反反复复的咳嗽每年连续发作2年，每年能够持续3个月的这种情况下，我们把它定义为慢支。慢支呢，实际上是发展成慢阻肺的几率会更高一些。所以呢，如果您的咳嗽时间非常长，得不到缓解，您可以留言告诉我，让我来帮您分析一下。